稳定，伊伫阮的生活中间，加做阮生命的帮衬。不论顺境逆境，伊拢保守阮，互阮得到十足的平安。伫顺境的时，主你引带阮，互阮行伫正确的道路；伫逆境的时，主你是阮患难时的避难所。是阮及时的帮助，我要因为安尼献上阮的感谢。特别，阮对你的话语中间得到好的引带，所以阮也要静静来领受你的话，照安尼去行，阮就会当得到福气。是阮的主啊，阮也特别从今早起。服侍这当工，拢仰望伫主的圣手中间。无论是献诗、抒琴、诗会、传讲信息，或者是帮助阮供修圣餐的小会员，求主甲因三合之地，保守看顾因所做的服侍，透过伊的服侍，互阮。会当将所有的荣光拢归乎你，是为了主啊！我也特别将阮的教会仰望伫主的圣手中间，求主亲自引带看顾，保守看顾阮所做的一切，会当合你的心意，会当荣光你的性命，也互万民得到福气。我特别将阮所设立的机构，无论幼儿园、安养中心，或者是社会福利慈善基金会，求主使用这机构，真做需要帮衬的人的福气，互因领受对主来的听，保守看顾阮所开拓的分堂。万德福教会今日要升格堂会，求主甲即个教会三合之地，保守看顾因头前的路站，互伊伫新增的所在，会当做工作业来荣光主的名。亲爱的主，我也特别将我的台湾仰望伫主的手中。求主亲自赐了平安、稳定、仁爱、公义、甲和平，互伫台湾徛起的这百姓，真正当安居乐业，也当自由追求家己的理想，甲家己的信仰。求主保守看顾这一切。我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们。
恁着用感谢做祭，献予上帝。对至悬的称谢。咱即是来吟圣诗，圣诗50首，着俄勒耶和华，圣诗50首，着俄勒耶和华，咱起立来吟。
使徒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即女玛利亚出世，伫温州比勒岛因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搁活，就天，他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边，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搁公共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请坐。咱做伙来祈祷。天堂的主，阮感谢你，今仔日阁互阮会当围内伫你骹的做伙敬拜你。主上帝，阮学乐尊重你。宇宙的一切是对你才有，你互阮活命。若无你，阮就袂生存。当阮要出世的时，时间还袂开始的时，宇宙还袂形成的时，你就存在；当时间结束，宇宙消灭的时，你还存在。无论什么困难，拢无法度夺去你的权能。你的奥秘临到这个造前，阮只有安静，因为人的话永远无够额称赞你的荣耀。阮感谢你，伫过去的日子，也看阮的罪，因为你的保护洗清阮的污秽。阮本是土，感谢你提升阮，通甲君王一般坐倒受高举。我要恳求你，伫过来的日子，愿你恳求有勇气甲气力来承担承担的事。求你开阮的耳孔，听起你极细的声；开阮的目睭，互阮会当开阔，看到你的创造，互阮参与事间的时，搁较活泼，搁较了解人的需要。阮恳求你，帮助阮有亲像所罗门王的智慧，帮助阮伫管理你的创造的时，会当有搁较好的方法。伫阮传福音的时，恳求你对，互阮的传讲对人是有帮助、感动人。求你嘛开阮的心门，互咱领受用恩典来算小阮所有的。阮妈妈有感谢，阮所听，互阮所听的真理，互阮所接受的教导。因为你显明你的主爱，阮对你的感谢，我嘛感谢你有安尼教阮祈祷。阮伫天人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正伫地里，亲像伫天人。阮的日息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你带阮入地狱。就叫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到代代无尽。阿们。即时，咱做伙来启用
启用的是诗篇139篇，伫咱圣诗录尾42页，启用文第28篇。我来启，请大家做伙来用。咱来口读启用文。耶和华啊，你已经监察我、捌我。你对远远知我的念头。我一切所行，你也深知。你伫我的前后为我，即款的财物奇妙，我袂会测度。我要去倒落，闪避你的神。我若上天，你伫遐；我若剃开清早的湿，就若伫遐，你的手也要引带我。我若讲黑暗要遮砍我，就黑暗也袂话遮砍我。互你无看去，黑暗暝亲像日时发光。上帝啊，你的意思对伫我，至甲宝贝。我若要算伊，比海沙较侪。上帝啊，求你监察我，知我的心思，看我有啥物歹所行无。一时，圣歌队要继续带咱来敬拜，因要吟的诗是哈利路亚，吟诗而乐。请来，歹势，请来赴圣餐宴谢。我
即是咱做伙来共读上帝的话。今仔日的经文记载伫彼得前书2章9节，彼得前书2章9节。台语译本伫504页，现代中文译本伫361页。彼得前书2章9节。毋过恁是受拣选的种族，王家的祭司，圣洁的国度，上帝的子民，要互恁通宣扬上帝伟大的作为。这位上帝有调恁出黑暗，来伫伊灿烂的光明。圣经读到遮，今仔日咱的牧师要甲咱讲的信息是身份甲责任的第2讲。有王家的祭司，咱请牧师，互讲的甲听的拢平平得到利益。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今仔个来到上帝面前，领受伊的话。咱要接续顶回所分享的，就是彼得前书第2章第9节。这段经文，作者提起到基督徒有4个身份甲1个责任。咱顶回有分享过第1个身份，就是被拣选的种族。咱今日要看第2个身份，就是有君尊的祭司，还是讲王家的祭司。咱要领受上帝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是为了主，阮感谢你，感谢你透过你的话，成做阮生命的帮助。你透过你的话，互我明白，阮属于你的百姓的身份，以及阮的身份所带来的责任。求主教阮伫地，保守看顾阮，互阮伫领受你的话过程中间无任何阻挡，也当照你的话去行，来荣光你的性命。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今日来看咱第2个身份，就是彼得前书的作者所讲的，咱是有君尊的祭司。现代中文原本来翻做王家的祭司，这是表示咱是大君王耶稣基督的祭司。祭司是啥物？伫旧约时代，祭司是真重要。以色列人的宗教领袖，伊扮演真重要的角色。伊主要有以下3个工作，这3个工作拢非常重要。第一，伊就是帮助以色列百姓献祭给上帝的人。祭司担任百姓献祭的一个媒介，就是百姓准备祭物，调祭司。互祭司代替伊来献祭，透过无共款的祭祀礼仪以及无共款的祭物，这个献祭会当代表感谢，会当代表求主赦罪赎罪，等等这无共款的功能。但总是祭司第1个职分，就是帮助信徒献祭给上帝，这是第1项。伊第2个职务，因为祭司是旧约时代非常重要，以色列人的宗教领袖。因除了这献祭以外，平常时因上界重要就是研究上帝的律法，然后将上帝的律法传讲给以色列百姓，教示以色列百姓知影上帝的律法。上界出名的就是主前538年以后，以色列百姓收了以色列百姓，因会当归回到家己的故乡耶路撒冷。迄个时阵，因回去到因的国家，看见因国家完全袂无真艰苦，所以要重建因的国家。这个时阵有出一个真出名的祭司，叫做以斯拉。根据圣经的记载，以斯拉伊是啥物款一个人？
伊讲，伊一生专心研究，而且实行上帝的法律，佮将一切法律律例教示一切的百姓。伊是一个经学专家，精通上帝赐予一切人的诫命甲法律。所以咱就明白，当时以斯拉带这百姓回去甲伊的故乡，开始要起造家己的国家的时阵，因发现起造信仰是第一步，所以就是由这个祭司研究律法，然后教示律法，帮助因的国家会当忠建伫上帝律法下面。所以透过以斯拉的，咱就真明白，祭司的真重要的职务，就是除了献祭以外，就是透过因的研究，透过因的教示，帮助一切人明白上帝的话。所以是一个传讲教示上帝话语的人。若综合第一个角色甲第二个角色，第一个角色是代表百姓献祭给上帝；第二个角色是代表上帝教示这百姓上帝的律法。所以祭司就是人甲上帝中间的桥梁。所以综合头前两个角色来看，祭司的职责就是去做上帝甲人中间的沟通者，一个媒介，一个桥梁。祭司的立条门是去做桥梁的人，所以咱会当理解，就是讲人甲上帝中间有一个隔离，然后祭司就是去做这个隔离中间的桥，互人甲上帝会当搁一遍搁好的一个真重要的人物。咱看祭司的这个旧约时代的祭司的三个职务，但是伫遮咱看见着彼得前书的作者，伊同咱讲，伊讲恁是王家的祭司，恁是有君尊的祭司。恁毋是指有祭司身份的人，恁是指啥物？恁是指教会内底所有的人，所有的信徒。所以咱来理解，毋是教会内底，毋是一部分人做祭司，一部分的人毋是祭司，毋是讲牧师传道丢了这事这是祭司，嘛毋是讲圣乐队是祭司尔，是咱每一个人拢是上帝王家的祭司。其实，伫宗教改革进前，中世纪的教会，因将教会的信徒分做两个阶层。第一个阶层就是神职人员，第二个阶层就是平信徒。而且这两个阶层中间有真大地位的差别。当时的教会规定，所有的平信徒袂当参加圣工，袂当解说圣经，甚至袂当家己祈祷。所以，咱当理解的当时的教会，神职人员的地位真悬，平信徒的地位较低。但要向上帝祈祷，嘛爱先去找神父、神职人员来告解。所以你看见即摆天主教嘛，抑阁有迄个告解室，就是可能一个简单的查证的一个空间，一边分做两边。你入去祈祷一边，神职人员伫一边，你甲神职人员讲你需要什么代志，向上帝祈祷，较由神职人员替你祈祷。家己无迄个权利会当对上帝祈祷。但是宗教改革了，伫路丁马丁的领导下面，伊因为这节圣经节，伊讲，恁是王家的祭司，所以只要相信上帝的人，伊就是祭司，伊会当家己来到上帝面前，来对上帝祈祷，也会当来到上帝面前领受上帝的恩典，
毋免透过神职人员。上介重要是每一个信徒的地位甲身份拢是平等的，只要每一个人愿意，拢会当参与教会圣工。互咱过去，咱今仔日的旧的圣诗吼，后壁有唱阿门对无？啊，新的圣诗大部分都无吼。啊，这是为虾米？这是因为中世纪的教会，因为唱圣诗，这是一个圣工，所以无经过训练的信徒袂当唱圣诗，只有经过训练的圣歌队才能唱圣诗。所以圣诗拢是圣歌队唱，唱了，按信徒要唱啥？唱阿门。啊，所以较就这阿门留落来。啊，今日咱伫新版的圣诗内底，就恢复过去，吼，迄个若毋是对上帝祈祷的诗，哦，若毋是尊重上帝的诗，咱就后壁无唱阿门，哦，这就是这缘故。咱人人拢是这诗，咱人拢有分伫圣工中间，咱每一个人拢会当唱圣诗，拢会当参与教会的服侍。啊，所以当彼得前书的作者讲，咱是圣王家的祭司的时阵，咱是表明咱爱负起祭司的三项真重要的工作。下面要甲大家分享，第一个就是祭司是帮助信徒献祭。啊，既然咱嘛是祭司，咱就爱学习献祭。献祭要献啥？其实圣经对咱的要求就是，献祭就是将咱本身当作活活的祭物献予上帝。伫这个，伫遮牧师要提醒大家，伫几方面会当献上家己做祭。第一个部分，就是咱每一个人拢有工作。咱将咱的工作当作活祭献予上帝。咱每一个工作拢是为着上帝来做的。只要无违背上帝心意正当的工作，拢会当用伊来荣光上帝。咱伫圣经中间看见上帝是一个做工的上帝，所以咱就要学习伊，咱用心伫咱的工作顶面，用咱的工作来荣光上帝，来祝福别人。各行各业拢有对上帝来吊名，所以每一个人应该认真将咱的工作做好势。只要咱从事正当的工作，将工作做好势，就是荣光上帝。咱再要服侍主、荣光主，无一定爱做专职的传道者。咱伫各行各业中间，拢会当荣光主。上帝需要专职的传道者伫教会牧养教会，也需要有真济充满吊名感的工人、的生理人、的老师啊，做媒体、做音乐家等等这些工作。咱的信仰的观念就是，咱伫每一个领域中间，拢宣告耶稣基督是主。所以，你若做老师的，你着伫学校将教学的工作做好势，用你的生命去影响你的学生，安尼你就是荣光上帝。伫工厂做工的，咱着拍拼将咱的工作做好势，着祝福咱的董事、甲下属、甲咱的同事，啊，这就是荣耀上帝。做学生的，咱拍拼追求真理，准备家己，互家己会当将来做较济的好事，来祝福其他的人。这就是荣光上帝。做家庭主妇的，咱将家庭料理好势，厝内底人会当专心做伊的工作，这嘛是荣耀上帝的工作。咱中间有一寡退休的，退休的人好好为着厝内底的人，为着教会来代祷，啊嘛贡献一寡时间文书来教会服侍，来社会服侍。
这拢是要跟上帝的工作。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伫各行各业，咱的现主时的身份顶面，拢会当因为拍拼做工来荣光上帝。所以圣经安尼讲，咱逐人都爱照所得到恩赐彼此服侍，做上帝百般恩赐的好管家。咱利用家己的恩赐，享受上帝互咱的工作，诚做咱的使命，互咱诚做荣光上帝的人。第二项，咱会当献上的是啥物货？是咱的家庭。咱好好来经营咱的家庭，都是荣光上帝。咱互咱的家庭诚做敬拜上帝的所在，就是咱会当起造咱的家庭，诚做敬拜上帝的祭坛。啊，啥物是家庭祭坛？家庭祭坛就是咱有一个观念，互上帝诚做咱生活甲家庭的主人。咱常常爱搭一张迄个匾仔，写基督是五家之主。咱敢有真正照安尼去做？咱敢有重要的代志，咱拢祈祷问上帝的意思，咱爱安怎做？咱敢有将伊放伫咱生活的中心？这是咱爱去反省的。家庭这段嘛是，你互你的家庭诚做一个敬拜甲祈祷的中心。咱伫家庭中间，就时常带咱的事实来祈祷、来祝福，带因来敬拜，互因明白上帝的伟大。这对细汉的朋友，咱对来讲，会诚做你的囡仔的祝福。第三项就是，咱来将家庭的生活变做一个感恩甲分享的迄个气氛。有的家庭吵吵闹闹，用指责、谄媚、埋怨做家庭的中心，这款的家庭当然袂快乐。你若将你的家庭变做一个时常会晓感恩、会晓彼此分享的一个所在，安尼规个家庭的人拢因为安尼得到祝福。所以你若安尼做家庭这段，伊会带来几项效果。第一，就是牧养咱的细囝。咱细仔自细汉伫即款的环境来长大，伊自然受到影响，来得到祝福。第二，咱伫家庭中间常常敬拜，常常祈祷，利用安尼来装备咱家己。家庭的时间会当分配起来。有的人会当，你若咧做敬拜的时候，有人会当带敬拜，有的人会当读经、圣经，有的人会当分享。等等遮的，就装备家己。因为安尼，咱全家就得到福气。设立家庭制度，有啥物秘诀？真简单的几项。第一，就是爱时常敬拜。咱有选几条较熟的诗歌，伫音笑的中间，请家中的人、厝内底的人，好好来思考即个歌词的意思。你若袂晓唱的，你嘛通放音乐来协助，嘛当常常用祈祷做开始。带领家庭的人会当敬拜，特别咱拄着过年过节的时候，全家团圆的时阵，这就是一个敬拜的时刻。咱阁无偌久要过年，二九暝咱拢会团圆做伙食饭。咱这个时阵会当用敬拜做开始，带领家庭所有的成员做伙来敬拜上帝。然后，大人祝福，互因一冬拢得到上帝的恩典。另外，家庭中间爱注重读经，但咱选择经文，也是讲利用教会的读经进度来分享。如果咱若一礼拜做一遍，即个敬拜，咱嘛会当用迄个组会提供咱的。每一周的新眼光来分享，
由家长来主理，有带头的作用。咱嘛会当常常来分享。伫读圣经了后，咱分享这段圣经的意思，也让将生活中间咱的感触分享出来，互厝内底人都会当有一个真好的沟通。最后，咱来祈祷代祷，除了为厝内底人每一个人祝福以外，咱也会当为着教会中间，也是咱的朋友中间需要代祷的事项，咱来提出来，替别人祈祷。咱嘛当照主题来祈祷，咱的教会的祈祷小组有推动一个事工，就是过年了后，咱要举办一个40天的禁食祈祷，这个办法是安尼，就是一般来讲，咱的节期中间，过偌这进前40天，是叫做大斋节期大斋节期伫这段中间，其实大斋节期应该是伊无算礼拜拢做有40天，所以其实是要经过46天因为咱拄着咱的过年啦所以咱过年了后，咱较开始每一天拢做40天一直到咱对2月23开始，一直到迄个受难周的迄个受难日结束40天，每一天拢有伊代祷的事项，已经排好我是排一礼拜有，咱一礼拜爱食21顿嘛你会当互许1顿还是2顿的时间出来祈祷，每一顿有无共款的主题你念用倒一顿你会当伫迄顿禁食祈祷若你身体是无适合禁食的，不要紧，你祈祷就会使。有禁食的人，你就将禁食所剩来的钱去奉献予需要帮助的人。安尼，咱伫40天爱连续祈祷，嘛较侪人来参与，会当咱家庭的成员做伙来参与，诚做一个真好的操练，互咱的家庭这段，诚做一个芳芳的祭米献予上帝。最后，咱来明白，就是咱来将生命献予主。咱基督徒爱将家己当作活活的祭米献予上帝，就像保罗先生所讲的，爱将家己的身体献就当作活祭。这是咱对上帝上介好、上介水的事奉。咱过去，咱吟迄个奉献诗歌，拢是吟讲我将金子献予你。后来，咱即摆来改做唱第一节，我将生命献予你。因为确实咱来献的，就是咱的生命，毋是干那金子尔。生命是上帝互咱上介宝贵的礼物，咱将咱的生命回应予上帝。献予上帝，这才是做祭司真正重要的工作。祭司的第二个工作就是传讲真理。所以，咱每一个人，既然是王家的祭司，咱就爱知影，爱献身伫上帝的话中间，爱每一天研读上帝的话，照咱所排的进度，读上帝的话。了解上帝的意思，然后实行伫咱的生命中间。咱可以将这个咱所读经的感想，甲其他人分享。我看咱拢有真侪迄个赖的群组对无？真侪人拢是早安、午安、晚安，对无？咱分享一寡别种的，分享咱读圣经的感想，来分享出来。安尼，若真侪人咧分享的时阵，会当着咱的生活中心就是伫上帝的话。另外，咱伫小组团契中间的分享，嘛爱用上帝的话做中心。安尼，咱就负担起祭司的责任，传讲上帝的话。
最后一项，就是既然是祭司，咱都爱做人甲上帝中间的桥梁。保罗先生安尼讲，所以咱所有的人传扬基督，用特种的智慧劝诫教示大家，为着要将每一个人带到上帝面前，互因成做成熟的基督徒。所以，咱每一个人都爱做迄个人甲上帝中间的桥梁，用各种无共款的方式，带领人到上帝面前，然后将上帝介绍互遮个也不捌上帝的人。透过安尼，咱成做祭司的角色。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起来讲，咱是王家的祭司。咱着应当将祭司的三项工作尽力做好势。第一项就是爱献祭，将家己献予上帝；第二项就是爱传讲真理，研究上帝的话；第三就是爱做人甲上帝中间的桥梁，来带人归主。愿上帝帮助咱同心来祈祷。是为了主，愿恳求你教阮三个地地，保守看顾阮，互阮所做合你的心意。主，你拣选阮成做你的百姓，阮有份做祭司的工作。求主你帮助阮，互阮真正会当照你的旨意去落实祭司的角色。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感谢主，互咱逐个人拢会当尽本分，互咱伫上帝看咱是好个尽忠劳步。咱只是做伙来吟圣诗，圣诗215首，耶稣身躯替咱钉死。耶稣身躯替咱钉死，圣诗215首，请咱起立来念。谢谢。伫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发下属伫伊的教会陪参者，就是已经接受过小儿洗礼，或者是更新礼兄弟姊妹、三甲
来甲主同坐桌，共守主的圣餐。请大家来听主耶稣对记那归愿意的人所讲稳定的话。主耶稣讲：恁记那着磨打当打，着就问我要互恁安息。伊安尼讲，我就是活命饼，就问我的人决断袂枵，信我的永远袂喙焦。就问我的人，我决断无气杀伊。愿主耶稣基督稳定，甲咱三甲之地。所听兄弟姊妹，请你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先生所讲的。因为我对主受，也捌传互恁的，就是主耶稣互人卖迄一暝，又提饼，祝谢来对伊讲，这个就是我的身躯，为着你拍破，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也安尼旁杯讲，这个杯就是新约，伫我的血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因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当主耶稣互人买迄一暝，又提饼，祝谢。所以咱逐先照伊的模样来感谢主，咱同心来感谢。亲爱的主，现在阮照圣家耶稣基督的命令摆设这个宴席，为着纪念主耶稣基督永远的祭祀。阮谦卑恳求你垂听圣神来圣别阮，也圣别这摆咧伫你面前所守事的饼甲葡萄汁，互阮接受这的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对伫你稳定的帮助，通常做阮属灵的朋友。互阮持续成长伫你的稳定中间，读荣耀你的圣名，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你拍破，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咱纯纯双手，用恭敬的心来压制这个饼，这是主要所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
这个是基督身躯为着咱拍破，咱就加安尼来纪念伊，三甲来领受。这个杯是新约，是主耶稣基督的血所设立的。但记得你要是，就加安尼来效念伊。咱用恭敬的心来迎接这个杯，这是主耶稣基督所流的宝血，为着要洗清去咱的罪。
这个杯是新约，伫耶稣基督的会所设立的。既然你要时，就记啊你来纪念伊，参加来领受。恁逐摆食即个杯，啉即个饼，食即个饼，啉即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家己三甲伫地。咱同心来感谢，主，阮感谢你，对你极大的疼，互阮领受你的圣餐，做培养阮灵魂真活的食物。主啊，阮谦卑恳求你。在阮搁一摆奉献阮本身互你的时，求你欢喜接纳阮，让慈悲帮助阮，互阮会当继续一个圣洁的交通。对待了后，用阮的性命来阳光你的性命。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阿门。即时咱用奉献接续咱的敬拜。请起立，咱做伙来祈祷。耶和华以勒的上帝，愿感谢你，阮知万项拢是你赏赐，你供应阮一切的需要，佮互阮管理你的仓库。但阮今仔日将阮管理中的小部分的钱财摕出来，做你的路用，恳求你，互阮看到你所行的新业。毋仅是阮家己得到好处，乃是丰丰富富的帮助利益众人的需要。阮安尼祈祷，会堪志拢是奉主基督耶稣的名求，阿门。
者。即时我来报告。本周特别的事工，本教会所开拓的万德福教会定着今仔日下晡3点举行升格同会，甲吴景和牧师第一任就任牧师的受职感恩礼拜，地点伫新北市新庄区中庸路51号，欢迎兄姐参加，愿上帝赐福。过来，集体关怀，本会会友黄雅慧姊妹伫2025年11月20日伫美国安歇主怀，定伫2月7，就是本礼拜六早起10点伫7楼礼拜堂举行追思礼拜，请兄姐关心代祷参加，愿上帝亲自安慰遗族。过来就是咱本会会友陈菊姊妹，就是王珠怡长老娘的妈妈，黄福智长老的丈夫，伫1月2日安歇主怀，定伫2月7日礼拜五上午7点，伫台北市怀爱馆景行楼4楼姊爱厅举行纪念礼拜。上日10点半，伫本会10楼礼拜堂举行告别礼拜，愿兄姐关心代祷参加，愿上帝亲自安慰遗族。本会会友吴老姊妹伫1月2日安歇主怀，定伫2月5日初五，就是本礼拜四下晡3点50，伫台北市怀爱馆景永1楼真一厅举行公祭，请兄姐关心代祷参加，愿上帝安慰遗族。过来就是本会会友李区心姊妹伫1月23日安歇主怀，定伫2月初9下礼拜一上午10点半，伫台北市立怀爱馆景永楼3楼至真一厅举行纪念告别礼拜，请兄姐关心代祷参加，愿上帝亲自安慰敬遗族。过来就是咱旧历的过年的事工吼，咱2月15，因为拄着过年。咱旧历过年的连续假期，所以咱4场的礼拜合做一场，吼，伫10点半，伫10楼礼拜举行。迄日，请咱大家注意，迄日无直播，嘛无同步的翻译，拢暂停。儿童主日学甲成年主日学拢无，吼，所以咱迄日敢若是10点半，伫10楼举行礼拜。过来就是过来第7页，成林牧区的消息。2026年顶半年牧养同工的训练会，咱伫2月7礼拜六下晡1点到4点，伫10楼，咱的讲员是张雅慧老师，吼，伊要来，伊的内容是要安怎训练筹备咱的小组长，要安怎甲小组内面的新朋友留落来。咱欢迎教会牧长团队团结小组，到现在的同工。大小家长、区长、区牧的牧区的委员，咱若对这个议题拢有兴趣的，咱拢欢迎来参加。报名到今仔日，吼。
接下来，咱请牧师来欢迎来宾。大家平安。我来介绍今仔第一遍甲咱做伙礼拜的兄弟吼，有一位高宝文兄弟，吼，请你站起来，咱来欢迎吼，伫后壁遮吼，欢迎。请坐吼，请坐。其他毋知有第一遍甲咱做伙礼拜无介绍到。请这贵宾等下礼拜结束了，会当到咱的贵宾室，互咱做进一步的接待，甲介绍。多谢。上营献诗509首，俄勒天父万福本源，俄勒天父万福本源，请咱起立来吟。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感动、夫妻相通，常常甲你伫地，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表导谢阮恭受差遣。
谢。